曲奏山河景，树生千万物，闲音化雪，百鸟携春。给予风雪的旅者啊，你所信仰的春天已归来了。若问即有答案，呼唤必得回音，相信我便因你而存在。神在传说中被描画，在祈祷时被给予。你我相识于远古混沌的长夜，此后四季开始轮转，万物生生不息，来路即为归属，初见亦是重逢。所有凛冬时种下的梦，皆已抽出了柔嫩的芽。芦笙五月，银铃叮当，人间风物处处琳琅。在这苍生万象编织的诗曲中，我只是倾听者。若问苗家春好处，且往市井炊烟里，向脉脉山水间，风回起袖，日照花间，玄鸟落，罗曼生，春意和鸣，万物之始，袅袅成雨，簌簌生花，千户万寨，共此晨光。花有零落，春色长新，谁身处春野，却满目荒芜。请再次呼唤。哎，嘿呀，呵，嘿呀，嘿呀，呵，哈，呀，哎。